好，继续点关心我们独家消息。高雄市这位陈小姐，她因为不满邻居呢，多次向警方的检举，甚至一直告她多达200多件的案件。结果呢，她就不堪其扰，就在社区的中庭向警方抱怨对方在社区未遂。没想到因此呢，被控告妨害名誉。法官最后认为呢，未遂代表形容对方呢是社区的污秽，等于说是脏的意思，以公然侮辱罪判处拘役30天，得一颗罚金。我美湾先生饮酒起笑，伊也甲我告啦。啊，我伫讲讲学餐厅店社区未遂，伊嘛甲我告啦。54岁的陈小姐拿出一叠的起诉书还有判决书，简直气炸了。她没想到连讲句台语未遂也会被告。店社区只未遂，咱是讲吼古早人在讲的术语，安尼是讲吼伫只坐着互人困扰，咱是比喻中未遂安尼尔，伊就互法官官就甲我起诉，判30天，我觉得很不公平呐。陈小姐说，当天邻居叶姓妇人多次向警方乱检举，她才会在中庭对警方抱怨妇人经常在社区未遂，结果被对方控告妨害名誉。这个一般形容是比较精神层面的，大家说啊，那个半堆的未遂这样子是不好的影响就对了啦。台语老师说，未遂一词一般是在形容不好的事情，可翻作是污秽。如果当双方是对立关系，就算是在骂人。法官最后判陈小姐拘役30天，得一颗罚金。不止这起事件被罚，陈小姐说，妇人一共告她和丈夫200多案，让她真的不堪其扰。我真的受不了了，警察也叫我要搬走啊，不然我说我们两个会发疯啊，真的是会发疯啊，一直告一直告，告200多件呢。陈小姐说，不止如此，就连其他邻居管委会也都被叶姓妇人告过。管委会还在大楼内放置一个警示牌，上头写着请各位好邻居切勿靠近妇人家，避免再被起控告。这种情形还真的很少见。捐献基金后援方告诉我们。